大家好，我是老船长，再忍耐一天啊，也就是明天啊，交易过后啊，然后假日我们要去投票，对不对？那么投完票之后呢，下周一开盘啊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啊，大家看嘛，对不对？如果一切恢复正常，你呢再进股票市场操作，请问一下，会来不及吗？很多人哦，喜欢在那个选前哦，重压什么股票，哦，甚至放空什么股票，干什么？你这个就是赌博的行为嘛。因为啊，这一次的选举啊，讲快一点呢，没有人知道结果会如何，对吧？不是说啊，很明显一定谁会当选嘛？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不确定因素啊放大到最大的情况，你还在那边压这个压那个，是吧？所以我们一般的投资朋友，老船长建议你们哦，就怎么样再忍耐一天，这是第一件事情。但是老船长啊，我们如果真的哈手痒痒啊，我跟你讲哈，那我告诉你，你看一看就过瘾了，哦，哎，什么意思，老船长？就说有一些人哦，他哦也不知道有什么消息啊，或者是他的想法，我不晓得啦。但哎，我作为一个分析师哦，我可以怎么样？大概点你一下，好，哦，因为人家说钱哦，他哦有四只脚，人呢有两只脚，对吧？这个钱跑得很快。你看，在股票市场里面呢，有一些股票，哎，我不要点破，但是你们看它的选前最后一天的表现，你大概可以猜得到，对什么样的候选人呢，大家是看好还是看不好？老船长，啊，你举例啊，好，好，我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，好，这一档股票，啊，这档股票叫高端疫苗，对不对？公司呢，当然啦，是赚鸭蛋啊，就一毛钱都没有赚，哦，它可以长达怎么样？超过半年了，公司营收是鸭蛋啊。按你哈，你上班还有薪水三四万嘛，都比这家公司营收要来得多，对不对？好，那高端疫苗啊，我就不去介绍它是干什么的，大家都知道。啊，我不去多讲哈，你们明天注意看这档股票哦，它涨代表什么，跌代表什么，我就怎么样不点破，但是呢，你们去看哦，这样懂老船长的意思了吧？好，或者是呢，哦，当然了，这个对哪一个候选人是比较有利的哦，你们可以看得出来。好，那另外呢，这个观光类股啊，比如说呢，你呢去看这个雄狮旅游啊，不用看凤凰啦，看雄狮旅游就好，对不对？如果明天呢雄狮旅游涨，代表这个投资这档股票的人哦，他认为啊，选完之后呢，旅游业啊会很不错。懂吗？但是我先讲到前面了，不管是高端疫苗或是雄狮哦，这个呢，只是做参考，反正你手痒痒嘛，你就在旁边看就好了。哦，我没有说代表一定准确哦，只是说股票市场是因为金钱的输赢，哦，金钱的输赢呢，就有很多的人他可能有一些奇奇怪怪的资讯跟消息，这样大家明白老船长的意思吗？就像啊。对岸的股票市场为什么一直跌？因为外资一直出走嘛。那外资为什么一直出走啊？中国的这个房地产崩盘嘛，对不对啊？这还要讲吗？还有那个疫情，那两三年有没有搞得大家要搞清零，搞得这个百业萧条嘛？所以外资钱就很聪明嘛，他就跑了嘛，所以中国股市就跌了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说这些钱聪不聪明？很聪明嘛，那一样的道理嘛。啊，因为明天礼拜五完了之后，对不对？明天这个交易日，你就去看明天最后一个交易日嘛。老船长的意思叫你不要做了，哦，你观望就好，明白吗？因为你没有那么厉害，那么聪明嘛，对不对？那我呢是认为
这个选后股票市场，它我个人挂保证了，一定会开盘。好，没有开盘你来找我算账。好，那既然是这样的话，你有差那一天哦。哎，老船长讲得好哦，对，好。那这是今天的第一个重点。好，那我个人希望选后啊，这个当然啦，我们这个还是国泰民安，对不对？然后不管谁当选，然后我希望这个股票市场啊回归它的基本面，然后大家有机会啊在这边怎么样赚钱，是吧？这我相信每一个股民希望的嘛，啊，不管你要投给谁，是吧？啊，那但是今天还是要讲一下，有一些股票我们来看一下，比如说3287好了。这一档股票哈，最近哦被这个投顾老师吹捧到天上啊，我讲哈，这个只有4.3亿啊，投顾老师他不会告诉你说这个股票只有4.3亿股本，全国只有我一位分析师会讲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大部分网络大投顾里面每一个老师都有广环科，哦，他们就是拿这个来招收猪脑袋会员。明白吗？至于广环科这家公司好不好，有没有赚钱啊？那个不重要，对不对？只要能够骗到猪脑袋会员，是不是？好，你看有没有？这有在涨的股票，他们一定吹捧嘛。那你接到昨天最后一棒的人，甚至你今天早上去追的，都怎么样？挂掉？为什么？各位先看一下，这一家公司去年的第三季，好，赚不到一块钱哦。哦，我们就算他去年一整年赚一块好了哈，赚一块好了。这个股价赚一块啊，2023年赚一块，哎，股价高达39.4，换算起本益比也是快40倍。以他今天打到快跌停的价位，对不对？在投顾老师的推波助澜之下，很多人买在这里，有没有？这个超过10%嘛？这就是怎么样，公司呢是有赚钱，但是呢本益比过高。那你们看节目啊，或者盘中大老师连线都说广环科好，好在哪里？我个人因为才疏学浅，我不知道啦。好，然后呢，如果老船长啊昨天先讲广环科，说啊你们不要去买广环科啊，这个地方已经涨高了，大家一定吐我口水嘛。啊，你来了，老船长你又来了啊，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。对吧？哎，还好哈，啊，对，明白吗？有这么多的好股票你可以买，你非要去买这个怎么样？投顾老师招收，他们的目的是要招收会员，他管你广环科好不好？只要涨，他就在节目上哦连线或他节目吹牛，说广环科多厉害多飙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不是他会员，你是观众或听众啊，听收音机的，买进去，今天套牢了，然后你会发现，今天全国投顾节目，不管是电视、网络，你找不到分析师在讲广环科好啊，没有一个你听得懂吗？好不好？那如果你有这种遭遇，你是买在今天这个最高点附近的，哦，我只能恭喜你了啊，哦！为什么？你成为新一代的猪脑袋，明白吗？那你也不要怪别人，因为讲快一点哈，这些投顾老师他没有拿枪压着你叫你买吧？哎，真的没有，老船长他怎么可能来我家，然后拿着枪叫我买？对啊，所以你自己要负责，明白意思吧？好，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哈，比如说3288啊，这一档是什么？点金啊，这个更扯淡，这个股本只有1.5亿啊，啊，那在这边也是投顾老师吹啊。哇，大涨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又是追到最高点又摔死，你看哈，然后你会发现这家公司赚鸭蛋了，去年哦赚鸭蛋了，去年前三季赚鸭蛋，听得懂哈？公司营收就只有多少，每个月只有几百万，好一点1000出头，这种也是投顾老师拿来招收会员。当你发现你的老师在讲一家公司股本只有 1.5 亿的小股票，它算奈米级的，你就知道你的老师啊，根本是在鬼扯淡。好，那点金跌下来之后，一样全市场没有人讲。那你回忆一下，你曾经听哪一个投顾老师
啊，在电视或网络吹嘘点金的，甚至你就是他的会员，他带你买的，你就要确定一件事情就可以，对，你是猪脑袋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进广告之前，先看一档4956。好，这一档哦，看到没有？光弘哦，也是一样啊、哦，去年赚鸭蛋的公司，就亏损公司啊、哦，看一下啊、哦，有没有？爱在最高点。一样都有一个特色，小股本，这次只有10亿的股本，但在这边一定有投顾老师说他好棒棒，明明是一家亏损公司，你听到的就是好棒棒，你是他的会员或是你是他的粉丝，对不对？你今天跳进去买的就怎么样，中枪了，不要小看哦，这个加起来也是一根停板。如果这是一家赚钱公司，本益比也蛮低的，你放心，都会有机会解套的。但事实上它不是，那如果它不是主力，一旦出完货了，这种股票后来后面的量就怎么样？说到你根本没有办法，你要把股票卖掉，就可能打到跌停板。那投顾老师招收完会员之后呢，他又会去讲别的股票。然后我的了解了，业界几乎很多老师都是一直叫股票不会叫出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想看他叫了100档股票，哪一档涨他就怎么样？当天的节目就拿出来讲，你看这档我们的哇，节目好热闹，好厉害。这档也是我的，那档也是我的。你只要看你的老师的节目，只要在节目中从来不说哦，他是亏损的，或是他看不好什么股票的，那都是假的导播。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网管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《股动乾坤》。好，那么毕竟啊，总统大选逼近，老船长呢也这个，哎，也算算应景吧。因为有些人会打电话来公司问哈，这个我觉得蛮奇怪的哈。你打电话进来不参加会员，你在那边问这个我的看法，对于这个总统选举我要投谁啊？其实我要投谁，我当然我不会在这边讲了，以免人家说我啊这个利用。这个财经频道在做政治的这个哈，那个我是觉得是这样的哈。如果要去投一个，因为这次三个候选人他们都有执政过的这个经验嘛，啊，赖清德台南市长，柯文哲台北市长，啊，新北市长侯友宜，对不对？那我的第一个观念就是这三个人啊，他们过去在他们执政的县市，他们的执政能力好不好？这个当然重要啊，不然将来你当总统不用执政了，对不对？哦，这是如果他们哪一个执政能力好，我就投谁。当然不是只看一点啊，第二个我要看他们的操守，哦，就是说他们这个人品如何啊，过去有没有这个都可以检验的嘛。如果人品好的，然后就又怎么样？哎，过去执政又好的，我就把票投给他。啊，像我这种选民是属于比较水准高的。我也不会受到任何人的影响，哦，因为投票是这样，你要有自己的行为能力啦，
啊，有的很好笑啊，这个家人叫你投什么你就投什么，哦，那神经病，或者政党叫你投什么你就投什么，那白痴嘛。那如果烂政党做得不好，他叫你投他，你还投他、啊？各位懂意思吗？我们自己啊、哦，因为为什么投票现在二十岁才能投票，就是觉得你有行为能力的嘛，你有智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大家想好啊，明天不要睡不着觉。哦、很多人哇，到了这个选前最后一夜睡不着觉，在那边很躁郁啊。反正我是觉得人生短暂的、哦、那你投一下一票，也许未来有天堂跟地狱。哦，你支持不好的人，你要下地狱，这是要记上一笔的，懂吗？好，那我们再来往下看股票，好，来6164，哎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一档股票，各位看一下啊，我们先看一下公司有没有赚钱啊。果然啊、哦，去年赚鸭蛋啊，华兴赚鸭蛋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也是一样哈、哦。今天追在最高点的就知道了啊、哦，那也是一样十亿的股本。那在这边，因为我了解了投顾老师吹捧说这个多好啊、哦，其实啊，真相是什么？真相就是公司赚鸭蛋。但是在这一些没有良心、没有专业的投顾老师，他们的嘴里讲出来就是这股票好棒棒。好，你是他的会员，或是你是观众啊、听众，跑去买的，今天爱在最高点的，啊，你自认倒霉，啊，就好像你去投票，你没有自主的能力嘛，人家叫你投谁你就投谁，那人家叫你跳淡水河、太平洋，你跳不跳啊？对不对？啊，人家叫我买这一支我就买啊，那你自己都没有一点判断能力吗？一个亏损公司，对不对？你还要去买它干什么？对不对？好，再来我们再看啊、哦、这个比如说8086哦，这个精彩了啊、哦、这个、舒服了，对不对？这一档我早就在之前讲过哦，我这一天啊中长黑我就讲，我说这种去套牢都活该，为什么？这公司是赚鸭蛋的公司啊，股价可以炒到多少？炒到三位数字。就四个字解释叫乱七八糟啊，然后你听那些名嘴啊，股市名嘴啊，在吹捧宏杰科多好，我们这些吃瓜群众散户都不懂，只有他最懂，有没有？只有他最懂，对。然后呢，一堆人爱在最高点，然后摔死，这还要跌？为什么？公司没赚钱嘛？这套了多少人？来，你有没有宏杰科？你的老师有没有在节目上讲过宏杰科好棒棒？有啦，这边会讲嘛？这边拉出去这一根的时候就会讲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当第二天摔死就不讲了嘛，是不是？时间可以检验很多事情。一家公司三位数字啊，100多块，公司赚鸭蛋，台湾的投顾老师水准之低劣，在那边好棒棒宏杰科啊！你们看我什么时候会讲宏杰科好？哦，所以你今天套牢宏杰科的，第一个你可能不是我长期的观众。你可能是135啊246，或是偶尔一个月看一次我的节目，啊，除非你的命很好，你刚好看到我在讲宏杰科不好，所以你刚好又没有买，好，那否则的话，你如果套牢的话，那也不能够怪任何人，对吧？好，再来我们来看呢、哦，这个6550，再讲一下，这快要破底了啊，各位注意啊，这快要下来破底的哈，我认为是一定要破的，为什么？公司一直都是赚鸭蛋的。哦、北极星药业、哦、这市场炒股它炒得怎么样？很厉害了、哦、可以炒到200多块，没有赚钱可以炒到200多，然后就跌给你看，这些都冤魂啊，你们要找谁？找主管机关还是要找谁？没有人会理你们、啊、就你们来股票市场，只有老船长会保护你们。我的节目我常说啊，有夸怎么样？有波比啊，对不对？想当年啊，也没有多久之前的事，这也不过一两年前的事情啊。北极星药业，我那时候开玩笑说，我把它取个绰号叫南极星药业。为什么？这个叫做北啊，这个叫做南啊，听得懂吧？我就是在提醒大家，我说它一定会回归怎么样原点嘛？果然嘛，有没有回归原点？为什么？你公司就没有赚钱，那赚鸭蛋嘛？但在台湾的股票市场。好，可以把它炒到200多，啊，包括这个金利科还在炒哦。我希望啊，新的主管机关哦，
可以来严查了。哦，这他想要重启炉灶，这公司赚鸭蛋哦，没有赚半毛钱，可以炒到350块，这还不够看哦。过去炒到多少？600多，然后摔到100以下。哦，这里有多少亡魂，对不对？现在重启炉灶，有投顾老师帮他擦脂抹粉，为什么要招收猪脑袋会员呢？明白意思吗？好，那么最后我们再来看2388哦，舒服。好，各位看威盛有没有？哦，这里是一个头部，看清楚啊，这家公司啊有没有？去年前三季啊只有赚2毛2，很夸张，对不对？好，一整我看他去年一整年也赚不到1块钱，但是他的股价却高达150左右，就在台湾的股票市场，就到现在还在发生这种事情，表示投资人是怎么样，根本就不管你公司有没有赚钱嘛。但是老船长没有错啊，不赚钱的股票也会涨啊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早晚要付出代价。我刚讲那么多只股票，还不够明显吗？高端疫苗从400多跌下来啊，那个北极星药业从200多跌下来，金利科从600多跌下来过，这些都摆在眼前呐、啊。最后倒霉的一定是吃瓜群众，你们这些散户啊，一天到晚被割韭菜。我只要问你一件事情就好了，这股票亏损公司，你买它干什么？我讲完了还要分析什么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有赚跟没有赚有什么差别哈？你股价150块，你去年呐、啊、赚不到1块钱，赚几毛钱而已啊。这有赚跟没赚差不多，对不对？一个威盛，一个宏达电嘛，宏达电才好笑了啊，有没有？哦，前两天还很神勇啊，突破，看到没有？哎，突破呢，哇，大底要突破了，然后怎么样？又被骗，为什么？哼，亏损嘛。我等了他多少年了、啊？他怎么永远还是在亏损呢、啊？永远都是题材啊，对不对？那有没有投顾老师帮宏达电讲好话？有没有？绝对没有我老船长啊，我心术正嘛，我不会去害投资人嘛。因为很多人他不见得是我的会员，他是广大的这个观众啊。你有没有讲宏达电好，就害死多少人呢、啊？各位，害死多少人呢、啊？各位看到没有？这不跟北极星药业都很像这种走势，炒这个直线炒作，炒作完毕就是死啊，死谁？当然死你们这些散户嘛。啊，讲的老师呢，现在当然不讲了，没他的事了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哦，所以说你们自己去想，谁才是保护你们的分析师啊？我的节目你觉得说，哎，开大门走正路好，你喜欢，你跟我一样，帮我按赞，你不一定要加入我会员嘛，对，要加入等选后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今天看完我节目，至少帮我按个赞嘛，对不对？那明天礼拜五有没有卖压呢？我认为会很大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台北股市礼拜四为什么今天可以收红？很简单嘛，今天盘中美国盘后盘在涨嘛，这样各位懂我意思。但是你要期待台北股市涨多少，那你怎么样？早点睡嘛，哦，尾盘还是有大量人出股票嘛，没错吧？哦，不要去赌啦。哦，我们来股票市场哦，大家一定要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哦，我不是乌鸦嘴，因为选举今年太紧绷，万一有个擦枪走火的时候，你看那两颗子弹阿扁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那个台子期两天打跌停了，那个多少人断头啊？那股票也是啊，对不对？惨不忍睹啊！你有那么急吗？我再讲一次哈，选举结束之后，股市如果没有开盘，你们来找我，好不好？我个人挂保证啊，选举过后我们的股市一定会开盘。你投资了这么多年了，你有差那一天吗？是不是？还有，我再一次提醒哈，那一些啊投机炒股的啊，我希望新的主管机关未来上来之后可以严查严办。其实这个记录交易记录都会在，好啊，因为现在没有人在管，所以说哇不得了啊，会有这么多的妖股。那倒霉的是谁？就是你们这些观众啊，明白意思吗？这样子谁在帮你们讲话？你认为呢？哎，好像是老船长，没有错啊。那么明天好是周五，也希望你们来收看老船长的
四点半的直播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啊，我会在里面再做最后啊选前最后的分析，下一周的行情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，拜拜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